家好，我是壮壮，今天来画这个布灵布灵超梦幻的热带雨林妆容。这一次的眼影真的用了好几个盘子，先用墨绿色的给眼皮大面积的打个底，可以稍微空出截断的部分，再用一颗浅紫色去晕染一下边缘，换一个截断，截断依旧是整体呈现出那种蝴蝶翅膀的形状，去加深一下眼尾和截断边缘墨绿色的部分，再用黑色的眼影小范围的去晕染一下眼尾的地方，眼头就用这种饱和度比较高的黄色稍微点一下，再用蓝色的眼影去稍微点缀一下。这个眼妆的灵魂就是变色龙高光，现在就是一个前置的面光，变色效果没有那么的明显，但是也很好看，有背光的情况下它的变色就特别的明显。先用01号去铺在上眼皮的部分，这一颗就是金粉绿三种颜色的变色龙，跟这个眼影真的超级搭，有没有？然后用假睫毛胶水去打个底，用这种很小的刷子蘸取05号去点涂在截断的边缘部分。这颗真的是我最喜欢的颜色，它是那种蓝绿的变色龙，迅速的补个腮红。你们看呐，这颗真的绝美绝美，亮的跟灯泡似的。最后是用02号去提亮了一些鼻头眉骨这些高光的部分，画一个比较跳脱的蓝色的眼线，这个眼妆就完成啦。有时候你们问我口红是用的什么，真不是我不告诉你们，很多时候我都是用很多很多支颜色乱七八糟的去叠涂的，今天这个嘴巴就是叠涂了很多支颜色。彩色的睫毛我都是用的 NYX 的眼线液去刷的，它有很多种颜色。最后再给你们看一下室内灯光下这个变色龙，真的太好看了，拜拜。